大家好，欢迎回到玩电动男，我是万万。你知道 GoGoRo 今年新出了一款专为女生设计的车吗？不知道的话，你现在知道了。他们连设计团队都是由女生构成的哦。那女生想买车，只有这款可以选择吗？今天就来介绍女生购车的五大秘密，顺便再加码五大适合女生的电动车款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第一点，高度。讲到身高，普遍女生的身高没有比男生还高，所以车子跟坐垫的高度就会影响到一些个子比较小的族群。那对应高度的车款，我会推荐红加藤的 AI4， 因为它的高度只有73公分，降低重心，就连身高155也能脚踏实地哦，安全感满分。而且他们最近推出了奶茶色，喜欢大地色系的你不要错过哦。那如果你已经有车的话，觉得坐垫有点太高，也可以考虑升级狗窝椅垫哦。第二点，重量。有一些力气比较小的女生，每一次移车都要用尽洪荒之力。我已经用了洪荒之力了。这时候如果有一台轻巧型的车，就会轻松许多。那有一台号称雨量级的电动车，就是 GoGoRo 的 Viva 系列，它们的重量只有71公斤，就算加了电池也只有80公斤而已哦。虽然重量轻，可是它们的车厢也是放得下一顶3/4的安全帽。那如果喜欢粉红色的车友们，他们有出一款少女心爆棚的樱花粉哦。如果买了一台 Viva 觉得置物空间不太够的话，也可以在前面加一些置物背架或是置物架之类的哦。第三点，空间。如果喜欢购物，就像我一样客家，不喜欢买袋子，或者是出门总是大包小包的话，这时候如果有一个世界大的收纳空间的话，肯定是大拇指的啦，一定是大拇指啦。 GoGoRo 的 Viva Miss 收纳空间有 23.9 公升，前面还有一个置杯架，如果这样还不够的话，还可以在前面装一个置物篮。那如果喜欢紫色的车友，他们也有出哦。 GoGoRo 懂你的心。第四点，支点。中柱立了老半天，想当初万万第一次立中柱也是卡了半个小时，这时候就要推荐你 PGO 的 UR1 AKA 欧洲复古电动车。如果喜欢文青复古风格的话，这一款会非常适合你哦。而且它有省力中柱跟侧柱，让你不用再浪费那么多时间跟力气。那如果你已经有车的话，觉得中柱超级无敌世界难立，可以来玩电动能升级新雅的省力中柱哦。第五点，颜值。毕竟是把浅钱变成自己喜欢的样子，当然要选一个最尬意的车，从颜色到车身设计都不能马虎。像前面的款式都是万万精心挑选过的。那除了以上的色系以外，如果你喜欢莫兰迪色的话，又想要满足以上五大特点，绝对就是选这一款 GoGoRo 新出的底赖系列。因为除了以上五点，它还有增加许多设计的小巧思，比如说有些女生骑车的时候膝盖容易往前撞，他们就有特殊设计，让你的膝盖不再那么容易凹车。阿鬼，你还说中文好了。有兴趣的车友都可以去官网查看更多哦。总结来说，世界上的车子有100种，喜欢的车款更是万中选一。希望能透过以上的介绍，让你们在选电动车的时候有更多的方向，也更容易选中一台好看又实用的电动车。这么用心的问问，一定要点赞支持一下的吧。那如果你们有其他顾虑的点，或者是喜欢的颜色、喜欢的车款，都欢迎在底下留言跟我分享哦。
或是到实体门市都有专人为你做解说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